经过美丽家园后港文史景观一日游的活动，负责介绍的许宪平老师表示，后港地区包括着后港西、后港东、社畜寮、大潭寮等古路，原为北部人的社基地，民政时期汉人来开垦，成为汉部强处之地。后港的文史景点拢甲地方开拓有着密切的关系，包括现在这条水沟以前是一条后港溪。后港溪呢，伊是对迄个曾文熙吼伊个资料出来吼，啊，所以对资料遐呢，啊，留伫遮，啊，较留过到迄个后港迄个码头，然后后港码头再继续留，再把阮后港的整个啊绕一圈，啊，较对后港国小头前样出台江哦，啊，所以这里按绕一圈的这样的一个地理呢，就是啊地理上说的玉带环腰的一个地理。那玉带环腰的地理是一个之后的地理哈，啊，据说呢啊是会出哎出老人的所在呢。这项轻旅游的活动将对于这个后港西东安宫来出发，沿着后港溪道到后港东，搁再转往社畜寮，伫大潭寮渔民活动中心，下晡走访到大潭寮的文史景点。尤其在那个大潭寮遐，古早是济阳的一个重镇吼，所以伊遐有遐大队波吼。那全台湾有两个大队波咧，遐有大队波，啊当然也有中队波，啊来小队波就是按讲的迄个青楼吼，拢伫附近吼。啊来啊当然会讲到阮阮许姓咧开始做公甲做嘛坟墓，尤其是迄、那个。开启做卖坟墓呢，伊是雍正定位年，是目前呢全台湾出土四个雍正墓碑的其中之一，而且是历史最久，而伊的占地呢最广啊，管理了保持的最好的一个地方。后港文史景观一日游的活动，20号召开着行前记者会，呼吁大家踊跃报名参加，全力了解后港文史景观甲内涵。即日起接受报名，名额只有40人，活动的费用450元，也不枉为之。台南新闻台新妇七个采访报道。